欢迎收看第1172期北京不静音啊！今天呢，我们来聊一聊重庆时代峰峻这个事件。我们直接进入主题啊，先交代背景。时代峰峻呢，是一个经纪公司的名字啊，培养过 TFBOYS、时代少年团等偶像组合。它在重庆南岸区长江国际大厦的办公和训练地点啊，被粉丝俗称为18楼。每年呢，都有大量的粉丝跑到楼下去打卡。等练习生上下班，尤其是暑假的时候。那这个事件呢，是大约在8月15号开始发酵啊，之后失控。一批男性的短视频主播啊，跑到这个楼下开直播，拍摄那些现场追星的女性粉丝。那并且呢，他们嘴里啊大喊一个口号啊，叫家豪。这是什么意思呢？这个词啊，是近些年中文互联网上流行的一个抽象梗。大概呢是指那种自我感觉良好啊，觉得自己很帅，但实际看起来有点尴尬，有点精神小伙气质的男性形象。那很多玩梗的人就觉得喊两句家豪怎么了呢？但问题是啊，在时代峰峻的这个饭圈语境里，家豪不是一个完全中性的词，因为此前呢，它被用来去攻击时代少年团里面的一个成员啊，叫贺峻霖。而且呢，在今年7月，时代峰峻自己的官方物料还一度失误了，使用了家豪这个词，结果还引发过粉丝的这个维权。那也就是说呢，对在这个饭圈里的人而言，家豪就不是一个你可以突然使用的这么一个抽象梗了，因为它有明确的历史记忆，曾经被用来攻击自己的偶像啊，甚至引发过之前的一个官方争议啊。所以当一群男人架着手机故意跑到18楼下面啊，对着时代峰峻这些练习生包括粉丝不断的喊家豪，那粉丝自然会理解为啊，就是你是跑到我的地盘拿攻击我偶像的词啊，当着我的面反复喊，你就是来找事儿的。所以双方就开始互骂了啊，互拍。今天准备了很多的现场视频啊，我们一个一个放啊，先看看这个。家豪，家豪，家你妈不是讲，你傻逼吧？家豪，还骂我，主播被骂了，主播觉得主播做的对的，扣个1。录着他骂我，家豪。你喊恋童癖，我喊你去恋童癖。不行，就这么喊，就这么喊。等会儿他妈逼，等会儿被封了，直接干嘛？主播被围攻了，主播被围攻了，他妈前几晚嘛围攻我。这口罩去你妈的！笑死我了。充电宝啊！家豪，刷怪了，我操！刷怪了。好了，发给我。我没看到他的样貌，他可能长得有点千奇百怪。你会消失的？怎么可能让我消失呢？充电宝给我没电。家豪鸡巴跑路了，手教练，又来了，家豪，哇，家豪，你看我还被骂了，家豪，管理员还被骂了，管理员。给管理员点关注，给管理员点关注。给管理员点关注，给管理员点关注，感谢送的5个大啤酒。烂豆腐，我们群魔乱舞，到处都是骂我的，我没有怕，到处是骂我的，我没有怕。别个惹你们，你再来吼家豪，你再拍一个，我操你妈逼的，别个惹你们！不要骂我，你们打我，打人了！我动手没有，我没骂人。你在打我没？我妈没动手。我打你们！录着呢！
是不是要撕手机？一直录着的，是不是要扔手机？我扔你手机，录着的，是不是扔手机？你扔没有？别个骂你不要动我，我们没有动你。我动你们。你没扔我手机吗？录下来了，大家都录屏了。没动你手机。大家都录屏了。他都没录。大家都录屏了。我动你手机没？人家这个不是加薪吗？你们家吼家哈，我操你妈逼！我没吼，我吼没有，我吼没有，我吼没有，我没吼啊！不要来打我！我没吼啊！我打你们！我喊加号，我吼了吗？我没吼啊！没喊他，我没吼啊！激动的吼，我没喊他呀，我喊我自己不行啊！那你回来叫我娃子吼干啥呀？哇！别个说你没嘛？别个就我喊我自己，我没干嘛。我自己。哇！娘炮我的哇！妈呀！哎，刷屏加薪了，刷屏加薪，刷屏加薪。我的妈呀！把加薪刷屏，你知道吗？吼家好啊，跑楼上去吼呀！你吼家好啊！我没碰啊！你妈你没骂吗？刚才直播间我说的加好，我说的加好，我说我自己行了吧？那你骂我干嘛？直接拿东西砸我，直接拿东西砸我。那个东西你背过来的是我做的没？你他妈那个逼的，你跑楼上去吼嘛 Hello， 粉丝见面会，谁拍？你跑楼上去吼嘛！粉丝见面会，跑楼上去吼！他妈了个逼的！多少人呢？粉丝见面会，谁拍谁网红？多少人呢来？2000个人，谁拍谁网红？2000个人，谁拍谁网红？2000个人谁拍谁网红？我操你妈了个逼的！我没骂，你是网红，我没骂呀，他骂的呀。我没骂你啊，我那你指我干嘛呀？那我指你，那你指我们干嘛呀？那我没惹你们啊，不是我喊的呀。那你们在骂啥呀？走吧。我的妈呀！可怜我没崩过说，咋的？让我上面说两句让我上面说两句，让我上面说两句，所有人点一下这个 ZZZIMMY 的关注，点一下关注，懂我意思吧？点一下关注，看弹幕，点一下关注。我们骂弹幕在骂，我没骂弹幕在骂，我没骂弹幕在骂，我没骂，弹幕都在骂，我没骂，我从来没说过。Hello， 这个，我从来没说过。我当然好自己。我从来没说过。我从来没说过。你砸我，你又拿东西砸我。我从来没说过。没有，都是弹幕在骂。还在啥？他砸了不对，砸到我没东西。还在啥？我靠，还砸我！我去！不要你这个手，那不是饿了。我去，砸！都录屏，我没骂，全是弹幕在骂。叫你来骂我操你！我去，不要你这个手，全是弹幕在骂。你瞅你妈那个屁的操你！你也是单刀直入。操你妈！你这个只有拿。我们火了！这是破了冰！我们火了！兄弟，我们火了！兄弟，我火了！我操，保安来了，拜拜！老死了！东西砸我们，我们没有噻，他们就打我们，对的，他们打我们，我们他们在打我们，他们在打我们，他们在打我们，叔叔，走去到寮找他们会合。好啊，这个看起来呢是一个博流量的事情啊，但是呢，这是你可以认为啊，存在在互联网上的抽象文化和这个饭圈文化啊，这是第一次的在线下碰撞在一起了啊，也是重庆这个事件的一个起因
好，那我们可以说这个男主播很幼稚啊，也可以说这个女粉丝的反应过度。但无论你站在哪一边呢，有一点必须先说清楚啊，就是这场冲突从一开始就不是说，男人随便喊了一个词儿，然后女人突然疯了，不是这样的，它是带有明确的挑衅意味的，上门去玩梗啊。那当然了，后续呢，据网上一些女粉丝的指控啊，说有部分被拍摄的女生后来遭到了开盒、AI 色情、P 图等网暴。当然，这些具体的指控呢，涉及哪些账号、有多少受害者什么的，目前还需要进行进一步的核实啊。但是在当时的饭圈情绪里啊，刚才我说的这些网暴这些说法，就进一步强化了一个判断，就是这些男人啊，不是来这个玩的啊，他们就是来羞辱我们的，而且呢是这种性别色彩啊越来越浓厚。所以到这儿为止呢，男人看到的是一群失控的、排外的、占据公共空间的追星女，那女人看到的是什么呢？是一群专门跑来骚扰、偷拍、羞辱女性的男主播。好，到了这一步啊，就已经埋下了男女对立的这个全面爆炸的火药了。但是真正让这个事情产生一个质变的啊，是8月17日，现在有一段视频啊，我现在给大家放，是呢现场呢在双方啊互相争执的时候呢，是有一个女生啊捡起地上可能是先扔过来的一什么东西啊，她扔回去，然后这个对面的这个男生呢就激动了，过来直接把水泼到他脸上，然后甚至还扔了这个瓶子啊，然后接着就马上被警方带走了。我们看一下注意看右边啊，看这个女生，看右边的这个女生捡起了地上的东西啊，扔回去，然后冲过来一个男的，看泼水，然后还扔了瓶子。我不知道这瓶子有没有打到这个女生的头啊，然后当然警方肯定是依据这个行动更过激啊，把她带走了。好，那这个事情呢就不一样了啊，就是说，就变成了饭圈跟主播打架呢，就变成了一个所谓执法到底公不公平了，是吧？有人甚至就是把中国警方那个秉公执法啊，那个公改成了母字啊，管他们叫秉母执法，就意思咱们偏袒女人啊。那这一段几十秒的视频呢，你无法掌握全部的现场情况，对吧？我们不知道这个镜头开始之前发生了什么，也不知道警方是否也对那个女生做出过一些其他的处理，是吧？我们也不知道警方是怎么判断现场的，而且目前没有一个这种警情通报出来。所以仅凭这段视频，我们没有办法断言说重庆警方一定在双标执法。但是对于后续的事件来说，这个就会发酵啊，因为大量的男性网民呢，他们相信什么？就是他们看见的就是双标。其实这是两个完全不同的问题，对吧？就是说，一个是事实啊，一个是社会心理问题。但是实际上，现在我们反映出来都是社会心理问题。那这个决定了整个这个事情后面会怎么炸，对吧？因为很多男性网民啊，看到的不是说先是女生扔东西，然后男生去还扔了瓶子泼水，是吧？他们看到的是什么？就是女生先动手，然后没人管，男生一还手，立即被抓。那于是呢，这段视频就接上了一种什么情绪呢？就是早在中国互联网上一直存在的一整套，就是那种男性怨气啊，就认为女人有特权，男性受歧视，警察不公平婚恋市场也不公平舆论也不公平。那整个中国的规则要求男人承担更多，但是给男人的保护更少。所以到这儿你就会发现，什么家豪不家豪已经不重要了贺峻霖也不重要了，时代峰峻本身也都不太重要了。这件事就变成说，最开始是你为什么到我家门口喊我偶像的这个黑称，是吧？现在变成什么？说这个社会到底是不是在双标的对待男人和女人？好，那问题到这儿，他的那个动员力就完全不一样了。于是就有越来越多的年轻男性就赶到这个长江国际楼下去了事情就迅速升级了我们来看看视频。
好，那么到这儿呢，就是迅速升级了嘛，大规模的喊话，喊家豪成了一个大家都会的口号了。那后续呢，还有互相的泼水、扔水瓶啊，喊什么时代峰峻滚出重庆，然后有人去撕毁这个粉丝留言墙啊，还有人焚烧这个艺人的海报啊。我们来看看一个视频小串烧。双方就已经完全的互相攻击了啊！刚才是辱骂，现在攻击啊！这是把这个现场的这个粉丝墙啊，全都去撕毁啊，搞破坏，还有点火烧的。好啊，那么到这里呢，警方和一些特警啊就介入了，然后就有这个人啊被带走了，是吧？那当然了，被带走这个事情本身就会又变成一个新的这个情绪燃料啊。我们先看看这个警方带走人的视频。兄弟们，哦哟，被抬走了呀！直接往那边走，兄弟被抬走了呀！别跟着我，往那边走，往那边走，完了，被抬走了，被抬走了！放人！放人！放人！暴力执法！暴力执法！啊，你看他们在喊啊，放人，喊暴力执法啊。那么，我觉得这个人们的这个诉求就开始变了，是吧？本来是什么抵制时代峰峻、抵制饭圈，现在变成要求啊放人什么的。好，那我们接着看后面还有一些视频啊，就是那个有人啊在现场去挥舞国旗了啊，开始唱国歌了啊，这个我们也看一下。住在我们心里长城，中华民族的阳，最为新时候，为人类活着发出最后的吼声，起来，起来，起来！我们奋斗一起，冒着敌人的炮火前进，冒着敌人的炮火前进，前进，前进，前进！好啊，那么好，这个事情呢，到8月18号啊，时代峰峻宣布啊，暂停旗下练习生在长江国际的这个线下集中训练，恢复时间待定，同时要求粉丝不要继续在楼下聚集啊。那么这个事情没有在这儿结束啊，18日晚上呢，这个又有大批的年轻人聚集啊，包括刚才看到的这个唱国歌，大概也是18日晚上的视频啊。那我们现在看一个现场更激烈的视频，就是男女双方啊互相泼水，甚至出现肢体冲突啊，甚至出现这个一堆男的去群殴这个几个女粉丝的这种情况。你看，把这几个女粉丝堵在这个一个墙角啊，追到店里去啊，继续的这个你看辱骂。踹人打人，这就是整个是一个群体的暴力事件。那这等于就面临一个失控，那警方肯定是要介入了。所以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警方带走了更多的人啊。那当然了，很多人就是沿着重庆南滨路啊去行进啊。追着要求警方放人啊！我们来看看这个视频。放人！放人！放
那目前这个事情啊，到我们做节目为止啊，结果是什么呢？就是警方后续调来了很多的公交车啊，把这些现场人员直接就全运走了啊。我们先看看这个视频啊，是全部统一处理，全部上公交车，全部人围起来，警察把全部人围起来，全部统一上公交车，目的地不清楚。好啊。那还有一些说法呢，是警方封锁了南滨路啊等等，这个也需要核实啊。那目前比较确定的就是存在这种道路管制和人员疏散哈，是吧？好，目前也没有一个更具体的一个数字啊，到底有多少人被这样处置了？我不认为它是一场政治抗议啊，没有什么统一的纲领啊，没有这个稳定的组织，是吧？也没有清晰的诉求，很多参与者一开始就是去看热闹的。那恰恰觉得这个事儿跟政治无关，对吧？就是一个饭圈的事儿，所以才敢去看这个热闹。那我觉得一个政治事件啊，你其实反而更容易理解，对吧？如果有抗议的话，你知道他们要的是什么，你知道他们为什么而来。那这件事儿比较难以理解的就是一开始他什么都不是啊，就是几个主播、几个粉丝啊，一个很烂的梗，但是一天之内就变成这么大的一个群体事件。这说明啊，真正把这些人聚在一起的不是什么嘉豪啊，这个时代峰峻啊，而是一堆早就存在的，但是平时散落在互联网各个角落里的这种情绪啊。那当然，其中最强烈的情绪就是所谓的男女对立。那这几天我看到很多男性的网民说你看看重庆那些疯狂的追星女啊，甚至对着很小的啊10几岁的这个小男孩管他们叫老公，说很疯狂，说你看看未来的这个男女关系还有希望吗？啊，甚至有人说这是加速中国男女关系彻底走向破裂的又一个里程碑事件。那当然，我完全理解这个情绪是怎么来的，是吧？一个男的看到现场这些追星女孩那种失控的画面，是吧？后续又看到这个所谓女生先动手，然后男生却被抓的这个视频啊，再去渲染一下。他就很容易啊，把这一切就连成一条线了，是吧？就是说，好，现在的女人都疯了啊，现在女人都有特权，这种女人谁敢娶？婚姻还有什么意思，是吧？但是你从另一个角度来看呢，大量的年轻女性在这个事情里得出了完全相反的，但是其实结论啊的那个结构一模一样的啊，一个结论就是什么呢？就是男人偷拍我们，男人拿我们开黄腔，男人拿我们的这些图啊、照片啊去做这个 AI 色情 P 图，然后抱团来羞辱我们。你看，男人一旦聚集起来多可怕啊，是吧？这种暴力让我们女性很没有安全感。好，所以女人也会得出自己的结论，就是男人没救了啊，这样的男人怎么敢嫁呢？恋爱还有什么意思？好，最后两边啊，其实说的是同一句话，就是男人说啊，女人不值得信任了，女人说呢，男人不值得信任了。所以这就是这件事情啊，非常值得我们去深入去探讨的一个点了啊，就它不只是一个男女冲突了，它其实是一个更清晰的切片吧，显示出来就是中国年轻的男女啊正在失去彼此合作的能力啊，这不是说这几天在重庆才发生的，其实他之前一直躲在每个人每天手机刷的这个屏幕里，你每天刷的这个东西，其实一直存在在这里，只是这一次反映到了街面上。你想想中国的这些年轻的男孩啊，每天他刷到的是什么？在这个短视频上啊，什么拜金女、小仙女、女权、彩礼、追星女啊，男人就该给女人花钱，刷这些东西。那女人每天刷什么呢？普信男、妈宝男、厌女男、家暴男啊，偷拍、出轨，男人没一个好东西。这就是算法最可怕的地方，对吧？他没有给你传播什么假新闻啊，但是他是把对方最丑陋的那1%，他不断的重复展现在你面前，然后让你相信这就是对方的100%了。你看到一个什么极端的拜金女啊，你很生气，你停留了1分钟，好，算法平台就知道你对这个有反应，那下一个继续推，还推这个类型，你骂啊，你再骂他就再推，最后你的手机里每一天就变成了女人到底有多坏，就这些东西。女性那边也一样，对吧？她平时看10个正常的男人，她都没有什么反应，但是看到一个极端的这个厌女男，
他马上截图转发啊，骂半天，那算法也就知道了，下一个给你推的还是厌女男，是吧？最后他的整个世界就变成了，你看男人有多可怕。然后两边啊都还觉得自己非常清醒，其实两边都一样，就被算法呀就喂成了同一种人啊，就是什么人呢？就是一个只相信最坏样本的人。所以我觉得中国的男女关系啊，就是真正的危机啊，不是说这个不结婚啊，因为你不结婚是一种自由嘛，不谈恋爱也是自由。真正可怕的是什么？就不仅是我不需要你啊，这是一层啊，更高的一层是，我认为你这一类人本身就是我的敌人，对吧？男人认为女人就是我的敌人了，女人认为男人的存在也是我的敌人，这就是完全不同的事情了。因为本来应该是一个能够合作的关系，对吧？现在变成了一个零和竞争了，男人会觉得说，女人得到的保护其实就是我失去的公平啊，女人会觉得说呢，男人得到的自由啊就是我承担的风险啊，男人觉得彩礼就是对我的剥削，女人觉得那婚姻也是对我的剥削，是吧？男人现在觉得法律偏向女人，女人会说，你看社会从来就没有真正保护女人，然后两边就开始就不会再互相的探讨说，哎，我们在一起生活会不会更好啊？而是说什么呢？谁占了谁的便宜？就当一段关系啊只剩下成本核算和敌我判断的时候，就它其实已经提前死亡了。那我觉得，从饭圈啊这个角度也可以帮助去理解，就是为什么现在就是有一部分年轻女性啊愿意把这么大的这个热情、时间啊、精力、金钱全都投放到一个偶像身上呢？因为偶像是一个极其安全啊、极其可控的一种亲密关系。就是偶像他不会真正进入你的生活，对吧？不会跟你抢什么家务谁做呀，婆媳关系怎么处理啊，然后催你生孩子，是吧？包括跟你一起算房贷车贷，没有。他是偶像，是被精心包装成了一个永远能够向你提供情绪价值的人。你只要付钱啊，付出这个关注，你就可以得到这个陪伴感，你甚至可以爱这个偶像，但是你几乎不需要承担这种真实的亲密关系里的那种风险，对吧？但不只是女性会这么做啊，男人也有自己的版本啊。你比如游戏、二次元啊，看直播，什么兄弟社群啊，这些色情内容，还有就是男性这个抱团在一起的这个网络空间，还有最重要的性别战争，对吧？就有一部分男人啊，也在用自己的方式退出这种真实亲密关系啊。他甚至啊，这些年轻男孩啊，他不需要真的认识一个女人，他就每天刷短视频啊，看看几十条啊，女人如何坑男人的这种各种这种视频，他就可以完成对女性的这种全部理解和全部想象。所以今天在中国的有一部分这个年轻男女啊，其实正在做啊同一件事儿，就是退出异性的世界，女人从男人的世界退出，男人从女人的世界退出。这就是退出世界，对吧？好，那我们原来说中国的年轻人啊，正在退出房地产，是吧？不买房啊，退出婚姻，不结婚，退出生育啊，不生孩子，那甚至退出消费，是吧？不敢花很多的钱了。但是现在你会发现，就是现在还要退出彼此，退出异性，这当然比这个不买房更麻烦了。房子只是一个资产，啊，男女关系的全面不信任啊，会直接影响到婚姻、生育、家庭以及整个社会最基本的这个人际合作的问题。这就是今天我们想聊的一个真正的大问题了，就是为什么这一代年轻人啊会开始不断的退出？为什么？就答案其实指向了同一件事儿啊，就深层的原因就是他们不再相信长期承诺可以换来长期回报。我们想想过去40多年啊，中国最强大的精神这个燃料啊，就是说你今天努力，明天就可以成功，对吧？你现在住小房子，以后可以换大房子，今天加班以后你可以升职，过上好生活啊。今天省点钱也是为了买房，是吧？今天结婚吃点苦也没关系，日子会越过越好。养孩子也是这样啊，现在辛苦没关系，孩子一定比我们这一代人活得更好。
所以人们原来是愿意忍，因为相信这个未来啊是一个有信用的一张支票，对吧？但是现在的年轻人会怀疑这张支票无法兑现，那你整套你的人生观就变了，对吧？那房子也不是说完全买不起，但是我为什么要拿未来30年的这个收入还这个房贷，对吧？而且这个未来是不确定的婚姻也是我可以结婚，但是我为什么要和一个我已经不信任的这个群体这个性别，我去跟他结婚呢？签一个一辈子几十年的这么一个长期合同呢，对吧？孩子我也不是完全生不起养不起但是我连我自己未来20年的这个生活是什么我都不太相信，我怎么还敢替另一个生命去下赌注呢？对吧？工作也是这样因为中国人老说这个内卷，是吧？内卷是你至少你能够相信你卷完之后是有奖励的吧，你才会去卷，对吧？现在可怕的是什么？就是这个互相之间竞争是还在的，但是很多人已经相信那个未来的奖品不在了，没了，对吧？你本科毕业考研什么考公什么的，这些东西对于现在年轻人而言，他们会问一个问题，很简单，就3个字，然后呢？这3个字是今天中国年轻人最危险的一个问题了，就是说然后呢，我按照祖辈父辈这个国家宣传的你让我做的一切考研考公什么的我全都做了，然后呢我得到了什么？这个答案越来越不确定，所以人们会开始降低自己的欲望，那这就是中国人的躺平嘛，摆烂低欲望，对吧？我不婚不育不买房，甚至现在男女之间的那种亲密关系我都不再建立真实的了，我在网络上满足一下就行。那当然这个不只是中国才有的问题那西方这几年也有一个词叫金融虚无主义，就是说年轻人不喜欢钱了，是吧？但谁不喜欢钱呢？不是年轻人不喜欢钱，而是说年轻人不再相信上一代人那种慢慢积累财富的这个正常道路了，就是工作存钱，然后买房退休什么的。因为现在的整个全球的金融市场会让你觉得这一条路不一定走得通，我走30年那未必等待我的是一个幸福的终点，那我为什么还要按照这个规则玩呢？所以很多现在的全世界的年轻人他就会转向一些高风险的投机，一些末日消费主义，是吧？买一些什么小确幸，或者就直接躺平。表面上看这些是不太相同的人，但其实底层这个判断是一致的，就是我不相信长期回报了。那好，今天中国的年轻人也在形成自己的版本你房地产就是最明显的象征嘛，对吧？你比如去年这个房地产这个开发投资同比下降 17.2%， 新建商品房销售面积下降 8.7%， 销售额下降 12.6%。到了今年上半年一样新建商品房销售面积仍然同比下降 11.6%， 销售额下降 13.6%， 一直在下降。就是说上一代人为什么敢背这30年房贷呢？因为房子代表未来代表资产，代表婚姻，代表城市身份，是吧？你这是一个往上走的人生嘛，因为它一直在增值。那现在你房价这么往下掉，对于今天的年轻人而言，他就得问了，我怎么敢拿我未来30年的收入去赌这个房贷呢？这个房子还会下跌对吧？生孩子也是一样的问题去年中国出生人口792万，死亡人口1131万，就是一年自然减少了339万。60岁以上的人口已经超过 3.23 亿了。我们经常说中国是未富先老，还没真正富有呢，就已经变成老龄化社会了。但其实更可怕的一个词儿叫未老心先死就好多中国人是这些年轻人没老呢，但是他心已经死了。因为生孩子本质上是对未来的一个投的一张长期的信任票，你才会生孩子，对吧？你要相信未来20年很值得活，对吧？你的孩子也会有工作，你相信这些东西都会有回报，那社会才能维持一个基本运转吧，男女组成家庭，然后生孩子，然后把另一个生命就等于带进来，对不对？但现在很多人问年轻人为什么不生了？就是因为没钱所以不敢生吗？就是他们不相信这个未来对吧？那当然了，这不是只是中国的问题你比如说美国、英国甚至研究了44个国家这些资料之后发现，就是
过去长期存在的那种就是有一条叫幸福感年龄曲线啊，就是以前的人啊是中年最痛苦啊，年轻人和老年人都相对好一点，它有这么一个曲线，这个曲线现在在发生变化，就是现在的全球的年轻人啊，心理健康恶化的程度非常明显，就是年轻人正在成为最不幸福的一群人，这是一个全球非常反常的一个文明信号啊，因为年轻本来就意味着未来，对吧？一个70岁的人说啊，我这辈子就这样了，那没什么可稀奇的。但如果一个20岁的人跟你说，哎，我这辈子就这样了，多可怕！没有未来，多可怕，对吧？西方的互联网上也有这种玩这种梗啊，有一个梗就一张脸啊，叫 Doomer 啊，就是一个黑色的这个连帽衫啊，黑眼圈，叼着个烟，站在城市的这个雨夜里，就他也不愤怒啊，完全不愤怒，他也不掀桌子，也不要求改革，他就是看了一眼这个游戏，然后说算了，我不玩了。这个和今天中国这些躺平什么的有非常相似的精神结构，就是我不相信按照你的规则玩，我最后还能得到你承诺的那个奖品，所以我退出了。那重庆时代峰峻这个事件其实告诉我们的是一个更麻烦的事儿，就是你看刚才那个退出啊，他是不愤怒的，就是默默的退出了，对吧？但是重庆这个事情它还有一个燃爆的这么一层，所以你看退出和燃爆可以同时存在，对吧？就平时啊，这些年轻人是我不买房啊，我不结婚不生孩子，我也不关心你那些国家的宏大叙事啊，我就是不相信你的长期承诺嘛，很安静的。但是突然有一天，他打开手机刷到了这刚才那些视频啊，他心里的那种不公平感迅速就能被点燃，这就为什么那么多人赶到现场去。这其实一点都不矛盾啊，这就来自一种叫低未来感，就对未来的这个感受非常的低，期待非常的低。因为我们想象，如果一个人啊，你对未来有明确的规划啊，明天我要上班啊，年底我要升职啊，我明年可能要买房啊，结婚啊等等，还要旅游什么的。如果你是这么一种状态的人，那你看到这个嘉豪啊，什么重庆这个事件，你就笑一笑，你就划过去了嘛，对吧？你没空去搭理这种事儿。那一个人在生活里，他没有什么可期待的未来的长期项目，对吧？没工作，房子也不敢买，也没有什么女朋友，对异性也越来越不信任，对规则越来越怀疑。那他看到这么一段视频说，哦，我们男人又受到了更不公平的对待，那就燃了嘛，对吧？他就变成什么了呢？他就变成一个证据，就证明了说他这些年对这个世界的所有不满都是对的。你看，不止我一个人这么感觉，他会这么想。所以重庆这个事情，我觉得真正值得警惕的，就不是说什么男人觉醒了，什么追星女疯了什么，也不是什么青年革命啊，浪漫化的，都不是这些东西。它是一个非常典型的，就是没有明确政治出口的一些青年情绪啊，平时散落着，他们互相也不认识，也没有组织，但是这么一个公共事件出来，所有人的情绪就到同一个频率上了，加号，对吧？聚在一起。所以即便没有今天这个嘉豪这个事情，也可能因为别的事情发生啊，一个交通事故或者一个什么招聘事件啊，任何的一个都可能会点起来。因为你知道火呀能不能烧起来，你不能只关心那个火柴，对吧？你还得考虑要烧的这个东西是不是足够干燥啊。好，我们最后回到这个男女关系上啊，这也是这次重庆这个事件留下的最深的一道裂缝啊。我不觉得呢，中国的这些年轻的人啊，男人啊，要从这个事情里得出一个结论说啊，女人现在都疯了，这是不对的啊。女人也不能得出这个同样的结论啊，男人都疯了，都很危险，这都不对。就是两边都开始这么想的时候，真正输掉的是谁呢？是整个社会。因为一个社会的未来不是光靠男人或者光靠女人就单独建立起来的，对吧？你什么家庭啊、孩子啊、亲密关系啊，这些社会合作全都建立在一个最基本的前提之上，什么呢？就是你要相信另一半人类，他不全都是你的敌人，对吧？如果这个不存在，那好，中国人年轻人现在退出的就不只是婚姻了啊，而是整个这个生活本身，对吧？退出的是一层一层的就撤回自己的承诺，然后退出房子，退出内卷，退出婚姻，退出生育，退出消费，现在连异性都退出了，
长期的规划，未来全退出啊，他就不再相信明天了。我觉得对于中国而言，就这一个国家呀，其实最危险的时刻不是说他的这些年轻人开始起来反抗，这是中共最怕的，是吧？不是，而是有一天啊，就是这些年轻人看着这个社会，看着这个党国替他们安排好的所有的这些东西啊，房子、工作、婚姻、孩子，什么升职成功，什么2035、2049，什么中华民族伟大复兴，就面对这一切东西，你们给我安排好了，他就非常平静地问你3个字，然后呢？那如果这个世界回答不了他们的这个问题，那他们可能就会告诉你，那算了，你们玩吧，我不玩了，就我退出这个世界还不行吗？感谢收看、订阅、分享。